据悉，这只待在屋顶的鹦鹉叫杰西。杰西会说多国语言。杰西离家出走后，在邻居家的屋顶待了三天，主人担心他可能受伤了，就请来消防队救援。这只鹦鹉的主人希望消防员用温柔的方式救下杰西。他告诉消防队员，如果对杰西说我爱你，他也会回我爱你。但有趣的事发生了，当消防员爬上屋顶对着鹦鹉说了句我爱你后，他却立刻回了一句滚开 F cut， 并飞到隔壁屋顶，这让消防人员感到好气又好笑。消防人员表示，我们被告知要对杰西说我爱你时，我们照做了，我们甚至用土耳其语和希腊语让杰西平静下来。最后杰西飞到一棵树上，在消防员确认杰西没受伤后，便将杰西留在树上，而这只很会说话的鹦鹉不久后也与主人团聚了。